今天一大早到店一台奔驰最美轿跑 S500的酷配版本，车子才行驶了6万公里，减震居然已经出现了漏气趴窝情况。车主安全意识非常高，就算是前面漏气了，后面也要一并拆下来维修保养，杜绝安全隐患。来看一下我们是如何给它完美修复回去。这样的维修还不到4S的1/10，会选择吗？维修师傅扣押完成后，将机芯也一并拆开维修，再进行阻尼测试，就修复完成了。修减震找小焕，靠谱。